同学们好，今天我们继续向下学习新的内容。今天这节课呢，我们主要完善一下上一次课讲的菜单栏的使用。今天我们主要是实现它的这个打开文件和保存文件的功能。那么这一节课呢，我们主要来实现这个PHQT 操作这个文本文件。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我们主要实现这个打开文本从中读取数据，还有呢就是把文本数据保存。可能课程内容比较长，我们这个尽量这个给大家讲清楚。本节课的一个学习目标，掌握这个读取文本到 GUI 文本框内的方法。掌握将 GUI 文本框内的文字保存到文本的方法。在这个过程中呢，我们要学会处理这个程序中的这个编码问题，同时呢要学会这个PHQT 中文件对话框的这个使用。好，那么打开文本呢，这个操作呢是在这个菜单栏中实现这个打开按钮这个功能。然后呢，在草案室中从后台打开一个文本，把文本内容读取出来，加载到动画文本框中。这个内容呢应该说不是很难。操作完之后，我们要关闭这个文本。好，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节课呢，还是用这个 Eclipse 去开发。那么，首先我们要把这个上一节课的工程里边的文件拷到这个 Eclipse 的这个工程文件下。不知道大家还有没有印象了？要拷这几个文件过去。那么也就是说，跟这个工程相关的，我们把它丢到这个 Eclipse 下面那个 Maths 实验 test 的这个文件夹下。好，我们直接就把它覆盖掉就可以了，因为这个文件都已经更新了。好，覆盖完之后呢，我们打开这个 Eclipse，然后在这里边刷新一下，刷新之后我们运行一下这个程序。好，那我们已经看到我们上节课添加的这个菜单栏在这个地方，然后它的打开操作是打印语句，在这个里面。好，不好意思，我把这个字体设置大一些。好，那么我们上一节课已经把他们的这个槽函数已经自动生成了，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打开的时候呢就有打开操作。然后保存的时候呢，保存的时候没有实现，那我们可以一会儿自己去实现这个草函数。播放的时候关闭，这些都是没有打印的。退出是可以的。好，我们来检查一下，看看这个草函数是这个 action，action triggered。那么，如果我们像刚才那样，这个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UI 文件，那么我们的 action 都是对应的什么？好，我们这节课遇到这个想要学习的是这个打开和这个保存，那么在这里，打开是action，关闭是这个 action two，保存是这个 action three，所以我们就在这边把它们的这个槽函数生成出来。那么昨天我们可能只有这个打开和这个退出实现了。那么现在呢，我们把其他的这个槽函数实现出来。也一样的，如果我们不用 arg for 的话，就直接把这段复制过来。然后给它改个名字就好了，因为我们有一个函数会自动帮我们这个生成这个
信号到这个槽的连接，叫 connect slot signal and slot by name。所以我们只要列出来满足它这个定义的这个槽函数，它就会自动给我们连接。那么我们稍事的修改一下，打开关闭，这里是保存。好，我们来运行一下，这是打开、关闭、保存。OK，这三个按钮是正常使用的。好的，那么我们现在就来，实现这个打开文件的这个功能。首先，我们在这个里边打印语句还是放在这里。那么我们要打开一个文件，首先要获取这个文件所在的位置。啊，我这种命名方式是学习 Perl 语言的时候养成的，就是变量私有变量前面加一个 my，就是我的什么什么，避免与系统变量冲突。但是这个命名方式每个老师都有每个老师的习惯，这个程序员们也都有自己的这个个性，这个不做强制要求。我只是动态语言嘛，Python 跟 Perl 一样，那 Perl 里面它就强制要求用这个 my file 什么什么之类的，所以呢，我在用 Python 的时候也。前面加一个 my 字，为了区别自己定义的变量和这个系统，内部已经内建的这个操作，所以加以区分。那么我们使用这个 Qt，GUI 里边的一个这个 file dialog，Q file dialog 里边有一个方法叫。这个 get open file name，OK，看这个 Eclipse 它用起来还是比较方便啊，把我们这个东西都补全了。那么 parent 呢，肯定就是这个 self 了。然后呢，这边还有一项啊，它补的不是很全。那么实际上我们鼠标放在这，它这里边有一些参数，然后 parent 就是这个父窗体，然后 qstring 后面还是个 qstring。最后一个参数是默认的，然后默认的这个 filter 就是文件类型，然后这边是有一个这个默认的这个文件路径，然后这边是一个这个相当于说明框一类的东西，那么我们这边呢把这个都去掉，直接我们就自己敲，打开文件。然后呢，我们也不给它传递什么默认的路径了。如果想传递的话，其实传递一个根目录就可以。那么，然后这边文件类型我们就点 txt 吧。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操作完了之后呢，我们把这个文件路径打印出来。好，为了测试，我在工程下新建一个文件，文本文档，就用中文名字吧。誓死不忘小广告是吧？那么我们这个。文档建完之后，我们来操作一下，这个打开那么它自动的打到了我们当前的这个上一级目录，然后这里是 txt 是我们提供的这个文件后缀名的过滤，那么标题打开文件是我们程序中定义的。然后我们进入到 Python 目录下啊，math pure qt test，这边呢发现看不到这个东西，那么这个问题是因为我们过滤的时候把这个东西彻底的过滤掉了，所以呢我们在这里不给它传递这个过滤器了，直接让它。
所有文件都行。OK，这里就是 all files，像 all files 都可以了。那么我们还是一样的，找到这个这里边，然后这个新建文本我们打 OK。这边又来了这个很经典的错误，就是不能打印的这个啊，我们老办法处理一下，看一下这个文档路径打印出来是个什么样子。很多人用这个 PHP 的时候，以为这个 get open file name 这个函数直接可以把文件打开，实际上不是，它只是返回这个文件的名字所在的路径。所以我们大家一定要注意，这个文件呢，这个函数呢，它是只是操作这个文件名的，返回文件路径的，它不会打开这个文件。OK，那么这个文件所在路径已经打开了，不是已经打印出来了。那我们下一步怎么办呢？很明显，我们就要把它打开。我们要把它打开。打开之后呢，把它的内容都读出来。读完之后呢，把它这个保存在这个变量里边。完成之后把文件关闭。然后我们剩下的这个就可以加到我们的这个多行文本框中了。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怎么加过去。多行文本框呢有这个名字，我们要找一下。时间太久了，我也不记得了。self text browser 应该是这个。我们把它加到这儿来。好，append my data。好的，我们先操作一下。打开这个文件。OK。那么我们发现一个问题哈，这个问题也终于来了哈，这个乱码了。我们本来敲的这个字符是什么呢？刚才大家有看到了，这个字符是，这是一个测试文件，来自麦子学院。然后这个搞出来的东西变成了一堆不像是地球上的文字，但是鉴于这个能显示出来，应该还是在地球上存在的吧？但是具体来自哪个星球我就不知道了，反正就是一堆乱码。那么这边呢，我们看一下。这就是我们要讲的这个第二个内容，这个处理文本编码的问题。这个 Windows 呢，它默认是这个 GPK 编码，PyQt 默认是这个 Unicode 编码。很明显，这两个有生殖隔离，不匹配。所以呢，我们读出来的这个文件呢，写上去之后是乱码的。那么我们就要把这个问题解决掉。好，我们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呢？我们读出来的这个是字符串，我们把这个按照这个 GPK 的格式解码一下。好，我们尝试一下，看看这样行不行。还是打开，然后找到这个文件。OK。我发现正常显示了，这个例子呢，说明一个问题，就是你从一个硬盘上读取文件的时候，需要对它进行解码，就是 decode。解码的时候，它原来编码是什么样子，你就要按照什么样的去解码。它原来是 Unicode 的，你就按照 Unicode 解码。如果是 GPK 的话，那你就用 GPK 去解码，否则的话，按照其他方式解码都是乱的。但是你要向此方中写入文件的时候呢，你就要进行编码，指定这个文件的编码方式。好，这个测试做完了，那么这就实现了这个打开的功能。如果
这个里边还需要这个优化一下，就是说要加入一些异常处理，这个文件操作嘛，如果这个文件不存在的话，都会报错，这里我就不细介绍了。好，我们来看下一项。这个将文本框内容保存到文本，那也就是说实现菜单栏中的这个保存按钮这个操作函数，处理文本编码，然后写入文件。所以当你要写入文件的时候，就要进行文本编码。好，我们也来实现一下这个。保存按钮何在呢？在这里。关闭我们就不说了，这个 F 直接关掉了，在这里已经操作完了。那么这边是保存按钮。保存按钮呢，我们之前介绍过，把这个做完文本框中的内容，通通都保存到这个文件里去。之前我们介绍的这个获取做完文本框中的一个方法，叫 to pin text。好，我们把这个内容保存到这个文件中。首先，我们还是把这个内容获取出来。好，我们获取完了之后呢，同样是要，使用这个 Qt 中的一个这个保存文件对话框，Qfile Dialog 里边有一个。get save file name，那么同样的，这是一个第一个赋窗体的参数 self，然后给这个窗体取个名字，我们就叫文件另存为，然后还是要给它传递一个目录，我给它传个目录算了。OK，这样的话呢，我们同样的要把这个名字打出来。好，我们来看一下，先保存。好，弹出一个文件另存为窗口，那么我们还是同样的把它放在。当前的这个文件夹下，然后呢，因为它是 all files，所以我们要取个名字。my test 叫 txt，然后 OK，那么它把这个路径就打印出来了，就是我们保存文件的这个路径。那么我们保存完了之后呢，它只是把这个路径返回来，就是这个字符串，它并没有把这个文件保存，这也是需要大家注意啊，跟那个打开文件一样。所以在此处我们还是一样的，打印完了之后我们还是那 Unicode 把这个文件名获取，然后呢向里边写的是什么呢？写的就是我的数据，然后再 close，这就实现了这个保存操作。那我们看一下这个写出来是个什么样子哈。保存，我们还是把它扔到我们这个工程下边。my test 的 txt，OK。那么这里说，no file 啊，这个是一个错误哈。这个文件名做完之后呢，我们要传递一个方式叫写，或者叫 A 加，就是既有写入模式。Sorry，敲错了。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才对这个文件，如果文件不存在的话，它会重创建。好。保存，还是用下划线吧。my test.txt，
OK，那么我们需要做的是进去看一下，这个已经生成了，打开看一眼，一堆的这个问号和乱码，那么只有一个这个英文字符是正常显示的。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今天我们来学习 Radio Button，这些通通都有问题了，所以呢，我们还是要写入文件的时候对它进行指定一下编码。Encode UTF-8，好，我们再运行一下看看，这样有没有效果？保存，sorry，错了，my test，对，就是这个文件，然后我们要给它加个后缀名，txt，替换。QString object has no attribute encode 啊，这个不要紧，它从那个多项目框中读过来的这个字符串是 type 是 QString，所以我们把它强制的转化成 Python 的字符串就可以了。那么我们再保存，就是这个文件。点 t txt 替换，OK，那么我们再来看一眼这个文本。好，这个例子来自麦斯学院啊，好，我们把它删掉吧，因为我们是追加模式，所以呢，前面的乱码还会看得到。我们再运行一遍，保存。点 txt，然后保存，替换，OK，我们来看一眼。好，今天我们学习 Radio Button 这个例子来自麦词源，这是当时我们学习这个 Radio Button 的时候写的。如果要继续学不，不同意点同意，否则点击不同意。对比一下，是不是一模一样的？所以这就是文件读写的时候涉及到这个文件编码操作。那么。今天这个课程呢，大约的内容就是这么多啊，讲了这个文件的打开，然后呢显示，讲了这个将文本框内容保存到文本、写入文件等等这些操作，也算比较简单。那么课后练习给大家说一个，就是实现一个文本编辑器，支持读取、写入、保存文本等等操作啊，这个大家在本课中学的内容足以把这个东西实现了。那么今天的课程就讲到这里啊，身体状况不太好啊，希望大家多多见谅，谢谢大家。